在台北市信义区公所区长陈冠霖与三位里长共同开球下，地湖趣味争霸赛正式展开。这项源自冬季奥运项目冰壶球的新兴运动，因为场地限制少，只要有平滑地板就可以进行。加上投壶过程，比赛双方不需要肢体碰撞，比的是哪一队掷出的地壶最靠近中心点。男女老少都可以组队参赛，无法蹲下去的长辈或轮椅人士也可以透过辅具工具享受竞技乐趣。地壶球它是，它比较不需要走动，那它是比较需要策略性，但是它又不像下棋一样，是我想要把纸下在哪一边，然后就可以直接到，我们必须靠手去丢壶，然后让壶到达我们想要到的位置。地壶球对于那个耐心跟那个策略会比较有帮助，因为它需要你就是在比较心态比较稳定的时候去丢会比较理想。地壶球会需要蹲下去去进行直壶的动作，但是对于轮椅一些那个行动不便者，我们也有玩，我们有那个推杆可以辅助他不用蹲下去，然后就直接去进行直壶的动作。在去年首度试办获得好评后，台北市信义区公所今年进一步与信义运动中心方面合作扩大举办，更加码提供前三名奖金，结果吸引了26队报名参赛，整个信义区公所大礼堂热闹滚滚，叫声不断。我们会挑中这个地壶比赛，主要是因为它非常的老少咸宜，而且在室内不受天候的影响，就可以在这边大家可以玩得非常的开心。那去年我们第一次在运动中心有试玩了一下，就获得非常热烈的好评，所以后来我们就发现原来人家这个是有正式的比赛的，我们就把它变成一个稍微正式，但是跟真的国际上面正规的赛事当然还是有点区别，我们把它跟这个趣味竞赛就是结合在一起。那所以你就会发现我们今天这一次报名的队伍就非常的踊跃那我们今天这个比赛就会是一整天的一个活动。那比较特别的是今年我们有下重本啦，我们是有提供奖金的，所以可以看得到大家非常的磨刀霍霍，而且从一大早其实就已经有非常多的里民很早很早就来这边做练习，看得出来大家是非常的想要拿到这个比赛的冠军的。信义区也有11位里长热情响应组队报名，有多位里长更亲自下场执壶。平常就有打网球习惯的副台里里长罗志佑直说，真的很好玩。因为我很想鼓励里民多运动，然后这是一个很刺激又很有趣的活动，又很健康，所以我就组了2队来参加这样。之前没打过？我从来没有。对，很有趣的很有趣，很有趣。对。觉得区公所办这样的活动。我觉得很棒，因为这好像是才第2年吧，第二年，所以希望说在很多里长的推广之下，我们可以慢慢推广这个活动，然后让更普及，然后更多人一起来参加，因为他这个活动真的是老少咸宜。台北市议员秦惠珠与洪建义也出席支持这项老少咸宜的运动项目，让市民朋友都可以轻松享受运动的乐趣。信义区公所今年办的这个地湖运动赛凭良心讲比较不一样，别出心栽，而且我个人认为说这个是老少咸宜的活动，也不是很激烈的，不管你是的年纪到几岁，只要您走得动其实都可以玩，而且非常好玩，再加上这个的趣味性我相信不比篮球啦甚至于其他球类的差。我支持这种活动，也谢谢信义区公所今年想出这么好的一个花样，新的一个球类运动竞技运动，我相信新区民大家都会非常喜欢。除了有趣又好玩的地湖球竞赛，新区公所方面还在现场宣传明年即将登场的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只要年满30岁就可以报名，6月17号前完成报名还有早鸟优惠，邀请大家一起来与世界挑一场。我们在这边也做了很多双北世壮运的这个相关的宣导，那现在还在早鸟报名的期间，我们当然也非常的欢迎我们所有的里民30岁以上就可以来参加这个双北世壮运的报名哈。那6月17以前还有早鸟优惠哦。幸运出发，运气最好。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